你想修什么，兄弟？就那发动机有异响，挺明显，就是我上别的家听不出来。你不用听，你这车今天早上来从我这过去，是不是那台车？发动机哗啦哗啦哗啦响吗？对，噜噜噜噜噜噜。这不车热以后又来了？对。凉车没有，对不对？对。是不是这声？对。好了，终于有个人能听着了。哎呀，这可别让这轮坏了。你这车机油够不够啊？我觉得你这车没有机油了。你看怎么样？我约的准不准？连给加的。烧机油，你看一点没有了。你现在这是两个方案啊，一个是把机油换了，把轮换了，这问题就能解决。但是机油会继续烧，以后还是问题。还是说把发动机抬了，整体修一下？你先考虑一下，看怎么干。来，我给你看一下。我是从北京来的，上铁岭我买了车，然后我从铁岭300多公里开过来了，想找你也看看。发电机单向离合器坏了哈，有一个轮胎坏了，刹车盘飘，开不出来那舒适那俩字，哎呦我，太难受了。你把这个轮胎什么换掉，然后立马这车就舒适感就来了。不是那什么动平衡，或者是那什么特征位的问题是吧？120的是动平衡，但是现在这个噪音你听到了吗？嗡嗡嗡嗡嗡嗡，这个是轮胎磨没了。以为是排气漏气啊。不是，你看，我们现在是空档，对不对？你现在发动机转速已经到怠速了，就没有噪音了。你看它还是响，是不是？它多少钱买的？8800。哎呀，挺吉利的数字。贵了吗？买车不要这么想，咱们喜不喜欢？对，喜欢就值，不要说这个贵与不贵，你要在意的我喜不喜欢。你是哪一个车啊？你这个沃尔沃啊？它这个咕噜这个声音，鸡爪胶不行了，发动机共振。啊，对，对吧？对，给你试一下底盘啊。你3元是因为半轴坏了，开起来直晃呢。最近才发现。对，那是因为内球笼损坏。行，行了吧？对，对，轴承完了啊。Hello， 刚才我往前来那个啥问题啊？我也不是，我现在一过坑，我这右面这个轮有点滋贴出那个声儿，哎，一喊刹车它就没有这声儿。好，你看这刹车盘飘的，你看太重了。我来时候走那个渤海大道过来的嘛，跑160就是踩着刹车啊，这车都整车都晃。对，整车都在晃。现在都挺好，其他都挺好的。把刹车盘换了这也行。开车吧？你缺缸，对你是不是正常开着，你知道车抖一下，对不对？把滑垫换了就搞定了，就这么点事。这个滑垫什么时候换的？那个刚大修的。你从沈阳来的啊？哎呦我去了，这不坏了吗？看看在这儿，击穿了是吧？对，击穿了。这是几缸的？这个缸的点火线圈必须换掉，要不然滑垫换不住。哪一台？这个啊，丰田。您这个开不坏，你咋能多呢？你多大呀？我以为你都不到30呢。你踩油的时候会有磨塑料盒的声音。哎，刚才有了，你听到了吗？咱俩找个安静点地方啊。你稍微给点油门。好 ，OK， 这发动机声音是没有问题的。老是有种磨塑料盒，咯啦一下，咯啦一下，咯啦一下，就一直都有。消音器。那个玩意儿啊，想上单东我都没敢开，怕坏赛道里。这个呀，你坏不了，大胆的开。换成硅胶的了是吧？对，这你看妥了，完了就不能从此以后不能因为水管来找我了。太好了，这玩意儿我跟你说啊，它就从这地方喽，这地方时间长就开胶了。哎，你看了？看见了没？它就不行。这样是一体的。这个玩意儿是一体的，你看这个管呢，看不看？尴尬的，不带坏的。你帮我听个动静了，这个1分钟，就这个动静，滋儿的。我的空调有个热声，就一个空调，就这一个空调。这是出风口，那不出风口，这是翻板电机，但里边翻不过去。那这个得拆呀？对的，拔表台，不拔表台治不了。我这能上素材吗，哥？上素材，行，我给你上个素材。就是20-30加减速的时候啊，后面就咕噜咕噜咕噜响。4S店给我换了2个那个，就是半轴里面那个膜片。但是换完之后吧，我看那个拆烂的膜片顶上根本就是没有磨痕，它现在不响，但是我怕它以后再响。然后还有个事儿就是我这个车就是前轮转向的时候，有时候在那个粗糙地面上一转向，打死就嘎哒嘎哒咯咯咯那种响声。那叫阿克曼脚啊，那个没有事儿呗，那个。对，那是正常的。那行，那就行，那别动，放心大胆开，就是个没刮没碰，状态挺好。
挺好哈。那就行，那就行，这个我就放心了。人给扫钱了，扫什么钱？你们这有没有什么？啊，不，这不用，这不用，不收费，兄弟，这试车不收费，不用，我告诉你不用，赶紧走。